会自信很多，回去的话还是有机会的，毕竟春季赛他们的发挥非常好。 Arrow 的话也是常规赛春季的 MVP 嘛，起码在这个赛季来看的话，春季赛的夏季赛最佳新人几乎所有人都已经定了是麦克杨。哦，这个选手来说的话还挺期待看他爆女的。对，不知道有没有队伍放给他，之前来说的话在本赛区放给他的队伍都已经吃到了苦头。对，都 GG 了。这一局 Fnatic 先看一下，Caps 这个有点萌。对，就现在的 Fnatic 大家认识的就是比较多的应该就是嫂子和 Reckless， 他们这个辅助其实以前打过很多位置，他有一段时间帮是帮 G2 还是帮 Unico Flow 打过那个名额上的。嗯，好，看一下邪教 TSM。 嗯，对，这五个人大家应该都比较熟了啊。 BB 真是太可爱了。嗯， Belfast 也队内的吉祥物吧，一名亚裔的选手应该是。对，就现在好像挺多亚裔的选手在 NA 那边，就包括 P1 里面好几个，麦克杨也算是亚裔。对，麦克杨，然后 Xpecial 还有Arrow 上单的瑞，哎，中单是谁？这么一说，四个人都是亚裔的。好，看一下进入比赛。今天的第三盘比赛，反正那个对阵 TSM， 蓝色方反正那个红色方 TSM 先把蛤蟆给搬了。这时候在搬蜘蛛。依然来说的话，加料和扎克这些什么都得搬一下的。布隆，最近布隆的发挥是越来越好了。而且很多的队伍喜欢拿布隆和卡莉斯塔走下路，这两个下路在中期打团的时候挺无敌的，要放出很多东西来了呀。扎克、女警都在外面，前四班搬了三个辅助，扎克、女警、加料必须会放出一个，看放哪一个，有可能放两个到三个都有可能，他们如果都不搬的话，酒桶搬了，酒桶那现在至少放两个。哎，其实有可就 TSM 可以，我觉得 TSM 都别搬算了，三个都放出来，都别搬，你拿一个我拿两个，是啊，赚，这种买卖稳赚不赔的嘛。我觉得还是搬了扎克吧。那女警这边可以选了呀。对，女警 Double Lift 的不 Reckless 不玩女警，对，真的不玩女警。这个人 Double Lift 是属于那种招牌女警了，算是 Reckless 这个人他的招牌英雄是什么？小炮啊，小炮、凯南、老鼠。对，还上次还玩了一个飞机。哇，好，先选雷克赛，真的是 EU 的 BP 真的看不透。哇，这个 BP 确实挺难看透的。嗯，那别想了吧，加里奥加女警，选加莱美滋滋。真的现在放出加里奥的队伍都已经尝到苦头了。嗯，就除了第一天的欧美对抗赛里面是有一把加里奥出了一个时光，然后没有打出效果，其他的方面的话都打出了一个比较好的效果。好，皮城女警，女警肯定要选的呀。女警，那女警现在已经是基本上是必办的了。对，现在还或者蓝色方的一选嘛，这应该是我最近以来出现过最神奇的一件事情了，就是蓝色方放掉不选，然后紫色方选了女警。这边是选择了螳螂作为打野。Sven Skarin 的螳螂其实是在北美非常有名的，和 Etra Fox 那个打野算是同名的。但是他们把加里奥放出来了，不知道会不会选加里奥的话，在 7.13 虽然说有削弱，不过还是大家比较认可的一个中单英雄。在之前的比赛里面，我们看到这个英雄打出的效果并没有比 7.2 差太多。我感觉 Fnatic 这盘有可能会选机器人。哦，青钢影加辛德拉很早就摸出来了。青钢影60%-70%是辅助，因为在 Fnatic， 对他们的辅助不走寻常路。还有一点是现在凯南还在外面，不知道 TSM 搬不搬。哎，嫂子，我记得之前好像也玩过青钢影吧？嫂子有用，但是70%-80%是 Jesus 用来打辅助，而且他们这个下路就青钢影加凯南，他们居然能抗住压。这边 TSM 终于甚至打出来优势，对他们不会被压不到，他们不会被压，他们都是中期靠两人打节奏的。这边是锁了一手加里奥。嗯，看一下第二轮半人 TSM 要不要把凯南搬掉。这个 BP 确实挺难看透的。对，就是红色方能在第一手拿到女警，然后在第二手拿到加里奥，这个在亚洲对抗赛是不可能看到的。这时候机器人搬，我也觉得机器人，为什么我说机器人这个点，是因为 Fnatic 把布隆和塔姆都搬掉了，而且女警这边很怕机器人。嗯，所以说把机器人搬掉之后比较的保险。是，这里的话 Fnatic 要针对的话是对面的辅助和上单或者中单。嗯，加里奥现在来说的话中单还是比较多的，而且由于对面是个辛德拉，所以打黄子和加里奥的一个进场先杜绝一下这个情况发生。嗯，
凯南啊，尽量把一些很多强进场的英雄办掉，别让他，别让 TSM 拿到一个很好配合加里奥的前排，这样的话 Fnatic 会比较好打。凯南要选择 Reckless 了吧？搬小炮，搬了小炮啊、哦，小炮搬掉，他把 Reckless 的一只手搬掉了，现在还剩下另外一只。三个英雄三强之力，对，就永远是破败、飓风、冰锤啊！看一下选什么，还剩最后一班。这最后一班的话，嗯，要不要再封锁一手辅助啊？哦，果然他把巴德搬了。嗯，但是小王之前打巴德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他玩这个？我记得他露露玩的还挺好的。对，小王有可能会拿露露。对他们下路，露露加女警之间打的比较多。因为这把很有可能要打一个单核了，但是双核的话，第二个核是螳螂，所以拿露露是比较好的。那儿给了一手辅助的 counterway， 当然我们也不排除1%的可能性，这个加里奥去走辅助。Reckless 之前有用维恩，对，四项之力，还有一个维恩，对，四项之力。卢仙假的，凯南啊，大哥你别骗我了。哎呀，他可能在找凯南在哪里。大哥你不要骗我了，肯定是凯南。凯南然后最后一手看一下，应该是选个上单。凯南也是遭到了一个削弱、哦、他那个现在的飓风是不叠凯南的一个 W 的那个被动，而且他的 ADAP 加成我记得有改动。他 W 的一个 W 的加成，就 AD 凯南肯定也是削弱。这里的话果然轻杠音辅助，哇，我们很少能够看到一边队伍五个人选三个上单的。对，只有 Fnatic 一直都是这样，他们三个上单两个走下路，挺有意思的，挺有意思。那 TSM 最后一手加里奥是打辅助还是中单？现在要揭晓揭晓了，应该是中单，中单加里奥，中单加里奥打辅助路了。看吧，这个他们是打的玩的最多的一套组合。对，而且中单加里奥打辛德拉，还是他出了个适应性头盔之后，辛德拉拿他就没办法。哎，反正这套阵容没有人能威胁得到对面的女警啊。青钢影是能威胁到，但我的问题是在于直接这个变羊嘛。这个阵容里面，Fnatic 他要怎么打动这个加里奥？这是别打这个加里奥了，我感觉 Fnatic 这个阵容 TSM 下路要遭重了呀。到了六级之后，青钢影强开配合圣的和凯南的一个进场 ，TSM 这个下路真的很容易死。看一下 TSM 这盘下路怎么防守了？看一下吧，比尔森随时也算是能飞过来的嘛。对，比尔森有个大招还可以，对啊，还可以支援。其实就是女警加上露露，那这样一说的话，青钢影配合加里奥这个体系。在一边的时候是很容易配合起来，然后分开的话，青钢影也容易 counter。青钢影先手，加里奥后手，很容易 counter 青钢影。对啊，就青钢影直接飞起来，飞的那段时间，他大招就结束了。是。还有一点是 Fnatic 这个阵容，他们在今年用过非常多，就双人组合，凯南加上圣。如果凯南没有的话，一般是一个老鼠。他们这种进场的话，会给对面造成非常大的威胁，控制、伤害，再包括就是后续的输出补足都非常多。没错。这一场 TSM 基本上就是靠女警来一个单人 carry， 其他人提供控制以及保护。这一场这个阵容真的好看了呀！嗯，在其他赛区完全看不到的阵容，在 Fnatic 这边，而且是他们这套阵容是已经比较成熟的了。而且 TSM 也是一个经典的蓝色方阵容，然后今天出现在了红色方。嗯、是的。TSM 这边我们也不用多说、嗯，选了一个版本非常强势的一个阵容。对，非常强势。加里奥和女警两个点也是很难出现在一边的，那、而且也是7.13里面加强的上单纳尔，这一场在红色方也有登场。是的，我是从来都没有想过有一场里面会让女警和加里奥同时出现在一边。嗯，关键还是都在红色方，这更难以置信，还不是第一手全选出来的。而 Fnatic 拿出的阵容，他们完全就是我不想根据这个版本来打，嗯，我想选什么我就选什么。是，他们在这边上来欺负一下，但是后面好多人呢，我的天，挂上了虚弱这个地方，哎妈要死了！人头让给谁？哇 ，AD， 好，这是个 AD， Reckless 拿到了一血。是的，这个蹲守把 Hunter 蹲死了，有点难受。底下反正这个粉丝虽然听不到声音啊，但是看到这个现场还是挺嗨的。这可能是唯一一次 TSM 的就北美。嫂子这个勾引还是很有心机的呀。嗯，然后青钢影直接一个控。哎，我觉得杭子没有反应过来啊，他看到青钢影是个辅助上来，他应该想到有很多人，但是他第一时间他看到青钢影的时候已经被晕住了。
就是经验是直接走过去晕倒的、嗯、而且后面的话肾也是嫂子他直接学了一技能去嘲讽，对对，有一套连控就闪现没有交出来。嗯，这边反一下对方的一个 F6 的开局，是让也是让螳螂吃掉对面的 F6 吧。是的，我想问一下散黄，平常假如你打就是说凯南小炮包括老鼠这样的英雄的时候，你的蓝色是带什么呢？就符文里面的蓝色应该一般都会大多数 AD 都会带一半的攻速啊、我有研究 Reckless 他的符文，他的绝大多数蓝色都是带的全攻速，带全攻速也可以啊，就要看，就像 TSM 这个阵容的话你不用任何的魔抗，这边 TSM 基本上是全 AD 的了，就主要输出来源的话、我看了他接近八场凯南的符文，他带的是红色三个六个攻击力三个攻速、黄色是护甲或者是生命值，然后蓝色是全攻速，大金花是两个攻速和一个生命偷取。哎，已经绕过来了，这个地方雷克赛还要继续打的话有点要遭重啊，爆炸果先点掉，这个地方飞在了天上直接走过来，这个要交代掉了，我的天，当着对面的眼去反，而且是一个雷克赛，有点太不当人了，这一波的话太贪了呀。是啊，就他知道自己 F6 没了之后他想第一时间给搬回来这一点野区的劣势，反而让对方抓到了一个机会，我的个天，被对面抢了个二，然后让女警一通爆点。这个下路刚刚一波换血直接打掉了对面两个人一半多的血线，而且有一点是在于TSM 它是一个双核 carry，他的一个核是女警，还一个核就是螳螂，而螳螂拿到了一个人头，并且前期让对面打野非常难受，包括纳尔也算是个半核了。对，直接走上来要嘲讽，但是有点远呢。是的，这个地方带了个风旗已经触发了，我们很少看到希德拉带风旗的，讲到现在慢慢的各大赛区也会去这个风旗，包括战争嗜血这种有移速加成的天赋，慢慢的大家都越来越喜爱了。是、哇，但是我好像还真的是第一次看到辛德拉带风旗，我上次看是尾神，上次我记得是杜云碧他玩辛德拉的时候用带过风旗，对，到了后期打团的一个移速加成还是很明显的。现在中单带风旗的一般都是什么蛇女啊这种，岩雀现在也是带风旗，对，岩雀蛇女，因为中单来说的话机动性是非常重要的，杰斯打中单的时候有可能带，但是现在杰斯不打中了，杰斯都去打上了，双方大野遭遇，螳螂这边直接有红 buff， 看一下能不能粘住，跳下来想粘住，没有粘住，没有碰到。对，Reckless 这边有一个一血的，我觉得主要是有个一血的一个加持吧，这边所以只被压了六刀，女警很难压他了。他回家也买了好几瓶血，应该。对，这两个组合前期还是有点弱，讲道理。对，没有这个一血的话，我估计凯南已经被压回家了。他一血回去是出了一个短剑，然后多买了几瓶药，一血四百块嘛，对、一血四百块，然后三百块短剑，他有三瓶药，他本来只有一瓶药，应该是三红出门，对，是的，三红开始堆起，哇，这个地方露露的消耗能力也是贼高，对，露露应该是没多少法强，虽然带了虚弱，但是他带了雷霆，消耗能力更强，就虽然小王没有多少法强，但是由于对面应该是没有魔抗的，所以打得非常疼。是，所以说一般的话都会稍微带两三个，至少是三个固定魔抗。这个压刀压的有点多了，42刀比28刀，而且关键是这波线他推进去了之后，就是摆几个夹子还能控着你。是的，又是一个 EAQ、打出了雷霆。对。现在这个版本露露其实登场率挺低的，但是小王玩的还是比较多，比较执着于这个英雄，也是 TSM 围着下路打会比较多嘛。现在就这个英雄对打团的时候对 AD 的一个加持还是特别有效的嘛。是，我来讲这或许是 TSM 的一个传承，因为他们的上一任辅助他就之前 Last Boy 他是自称露让你们见识一下露露之神的厉害啊。对， Last Boy 本来他的露露就是比较厉害的，女警的话卡了一波时间回家，直接摸了 BF 大剑回来，还有一波兵等着他过来。哦，这里套一个钩锁走掉，但是哎呀，这个线好像还是控住了，这线卡在这里，弗兰克下路不好受啊。关键是对面还不能回家，不回家的吗？虽然确实会亏，但是你不回家的话对方有个暴风大剑
现在会把你压死还是很难，就后面更难打过了。哦，这边是 Fnatic Caps 的一个 KDA 参团率以及他的一个基本上伤害占比是比较大部分比较低，但是最后一个是排第一。对他的伤害占比来说的话，在整个的中单里面是排第一的。这个伤害占比的话，我感觉可能因为凯南，因为是凯南经常打 ADC， 所以伤害占比应该是高一点。就到了中后期的时候，可能自己家 ADC 的伤害占比不是很高。嗯，很多时候 Reckless 都是打控制，然后让其他人来打伤害。嗯，就打一个也是一个功能型的 ADC。是对。刚才开启一个杜朗护盾，也是并没有触发效果。回到中路，经济差距还是并没有拉开。我们看一下双方的补刀方面，上路纳尔反而是被小压了一点。但补完这波应该差不了太多，而且下路 Reckless 回家又补了一个攻速鞋、哦、他这攻速鞋蛮拼的呀。其他三方这边物理的输出很高，而且很容易碰到他，对、啊、他不出布甲鞋，其实我觉得我还挺欣赏这一点，对自己 非常有自信。因为 Reckless 他后面要出冰锤，冰锤会提供一个700的生命值，所以在很大一部分程度上他是抗性不需要特别特别高。Reckless 这名选手和很多著名的 AD 选手不一样，他就是说在队伍里面并不受保护，他是主动去带节奏的，所以而且他因为玩凯南，所以他线上抗压能力特别强。关键是他抗压的同时补刀不会被压，嗯，这是比较强势的，直接上来打一套，但是 Hunter 马上变大也就无所谓，有点反倒是自己要被打一套啊，应该死不了，应该死不了，没技能。果然是嫂子啊，在这种时刻的幻血里面总能看到他觉得有风采的一面。因为刚刚纳尔已经把技能交完了，所以应该是死不了的。嗯，但是他这一波要被打回家，然后亏点线，不过他有可能 TP 上线， TP 就 TP， 反正有大招。对，哎，没走，很拼啊，这还弹一波，弹吧弹吧，反正也没事。嗯，对面纳尔不可能骑在脸上来打的。是的，但纳尔这一波是溜达上来的。下路这波上路兵线重置、下路的话是被控了一波线，来 Caps 要来下路搞事吗？是的，这边有大招青钢影一到六 TSM， 这边下路我感觉就要遭重。嗯，这应该是卡着青钢影到六的一个时间，但是走了几步又停 了对，辛德拉这边想下来但是走到一半又回去了，那这样的话下路这边第一波想尝试越塔失败，而且 TSM 的下路在控线。嗯，TSM 他们这边想要被单秒一个人其实有一点点困难，因为辛德拉给出大招一瞬间很有可能会被给上一个虚弱，再加上一个被大的那个人会给上一个露露大招，并且后面会来一个天降正义。嗯，比尔森在中路溜达了一圈，做了一下下半区的视野，双方都知道下路现在是比较重要的点，所以都在布置河道视野。对，比尔森这边也是应该是一直盯着自己的下路的。螳螂的话在打了一血之后也是沉寂了好长一段时间了啊，不是一血，是他们家第一个人头，他这盘就多发育就好了。螳螂这种英雄还是前期尽量不要把发育节奏给打断。没错，很多时候如果找不到好的gank机会，就不要一味的去做一些无谓的就没有作用的事情，除非自己的现场特别需要帮助可以去帮一手，而且就如果特别烈的那种的话可以去试着反蹲一下。哎，两边打野 say hi 了，但是这个地方哎，雷克赛有可能要死。哎，对啊，哇，这个伤害哇，完全没有反应过来啊，而且中路有点危险，直接圣交大招 了，但是这个地方长斧套比尔森伤害够吗？直接一套大招嗨上去，比尔森血量还是有点高的，嫂子还在追，这个地方不能追啊。哎呦，螳螂这个螳螂300了。哎，下路也要同时开花吗？看一下这个地方直接被 LA 挡不到，可以给大 biu 啊，嗯，打了一波小团灭，怎么回事？各路突然之间一起打，不是忽然之间螳螂301了？对啊，很恐怖，忽然之间天崩地裂，下路要来打一个 ace 吗？直接逼出了一个 reckless 的闪现，下路的这个塔应该是和风龙能同时拿掉了。TSM 一波大节奏，忽然被拿四个人头，对啊，关键技能被打掉，被拿掉一塔，自己亏兵线，还丢了龙。这个版本千万不要和螳螂单打独斗，这个版本的螳螂的孤立无援又加强了。对，
WLIFT 单吃了一座塔前，刚刚一个人头入账，现在整体的经济非常高啊。7.13 版本就是我们现在正式服，就国服所打的版本。嗯，在这个版本里面，大家会发现螳螂的伤害有点高的变态。回家之后 ，WLIFT 已经是把自己的无尽给做了出来。看一下这个地方。就是强行的要守护自己的几个小怪 ，QA 半血没了，又 AQ，、然后直接什么闪现啊、钻点都没交，直接死了，而且和切豆腐一样。不是，关键中路这个地方他们想打，而且嫂子还想的太多了。金德拉一套大招嗨上去，根本不痛不痒的，而且后续嫂子还要继续追，结果这个地方直接被螳螂给干死了。嫂子这边稍微有点上头了，哎，闪现直接死掉。哦，还要加入这里，晕住了。直接一闪想杀，然后但是发现伤害根本不够，这边挂了一个削弱 Reckless， 没有后续的战斗能力，前面的话被女警一发 Q 技能直接打到残血，而且两个人这个时候很尴尬，只能这么走，他只能这么走，然后就只能接一发女警的爆头，然后就死了。对，这一波的话 Battle First 的这个保护还是很好的，凯南这边开大的瞬间变羊完了立马接虚弱，凯南这边完全打不出输出了。是，而且露露在旁边不停的打伤害，把这个青钢影打的血线比较低。现在中路做了一个适应型头盔，这个辛德拉彻底宣告对他没有什么威胁了。就刚才我想说的一点，哎，这里直接开始打一套。我想说的一点其实是圣嘲讽下来，他们是应该打不死这个加利奥的，加利奥是全魔抗，而圣和辛德拉的大部分伤害都是魔法伤害。不过辛德拉当时有大招，他们可以尝试去打螳螂，如果剩下来第一反应是嘲讽螳螂的话，有机会打死。对，辛德拉一套大招在这个时间点伤害还是比较高的，因为螳螂来说的话魔抗应该也不算特别高，很多时候打野蓝色里面也是差很多很多攻速的。嗯，哇，现在三个人头的螳螂，然后一个人头加一个医学塔的女警，两个 C 发育的都巨好。嗯，女警现在也是进入了一个推塔的一个节奏，而且下路一塔没了之后，好，这个地方要阴一下，但是没怎么打。下路一塔推了之后 ，Fnatic 这边也不能配合圣去做一个就是以多打少的一个支援了。野区整体沦陷，现在 Samskaren 就在对面的野区疯狂刷了，而且。还有一点是因为前面雷克赛他出的装备他是没有做红饰品的，他因为是先要做提拉玛特以及容扎来刷野，所以他没有蓝，他没有黄色饰品，哦不，他没有一个打野装去布置视野，他就不能把这个黄色饰品换成红色去扫野，也就导致了前期的视野一直被控的状态下，辅助的压力特别大，而 Jesus 他又属于那种比较搞事的辅助，能选青钢影出来打辅助的都不是什么一般人啊。想一想上一次看到的是谁，麦克斯吧，啊不对，还是他，还是他，还是哎，加里奥开大招拍到墙上，一套技能伤害不是很够啊，如克斯改过来之后直接留在塔下、来了个飞天螳螂，直接隐身大上来，先是隐身过来是没有看到啊，扫帚这边没有反应过来，比尔森刚刚扛了四下塔，但是没怎么掉血呀。是的，与此同时对 Fnatic 三个人推这个中路 WLIFT 到自己的，哎，露露过来了，那这个中塔还是可以守的。嗯，和平使者没有打到后排兵，这个地方上来有点过分了吧，直接把露露框住配合辛德拉，哇，这想多了呀，没机会砸大呀，辛德拉加里奥 TP 过来，这个中塔还是强行守住了，哎，不是讲道理，刚这波不搞是中塔能没能推掉的，有机会甩大给露露，但是他没甩，没必要甩，他过去甩也甩不死，能甩死啊，你看露露现在多少血，感觉有可能会被给虚弱，然后自己套个大招，对，当然这也是我觉得有可能甩不死，并且他不知道谁 TP 下来了，万一是个有怒气的纳尔呢，那倒也是，他没有那个信心，但是中路这一波节奏断了之后他们就很难再找机会了。是的，直接飞下来，这一波连招 combo 的不错，但是伤害不够嘛， Rex 的赶过来给了一口治疗，哎，加大招疯狂扛塔都没怎么掉血。是的，现在整个阵容里面最关键的已经不是女警，而是这个已经401的螳螂，嗯，包括加辽的一个支援，这两博的话我感觉嫂子太上头了呀，两次都能走的，对啊，不低时间走就想卖自己，他第一波就是大招的时候下去给辛德拉完全是可以保护住，然后两个人都走的，结果他的一波上头导致辛德拉也被追死，他是有更好的选择可以做，但他做的选择并不是最好的那一个，选择了一个最差的，嘲讽了一个最不应该嘲讽的。好，现在拿掉峡谷先锋 TSM 的下一波进军应该是哪里呢，现在已经领先了将近5000块钱了，
下条土龙还有五十秒就要刷新，现在 TSM 感觉想去哪就去哪了。我感觉 WF 现在就是个诱饵，就等着对面来杀，对面杀完自己这边的螳螂就美滋滋了。螳螂上去一 Q 一个，而且很难杀，他本来就很灵活，而且有露露和加里奥的一个保护，这一盘 Fnatic 真的很难打啊。就锤起来，就本来选了这个阵容是前期想打优势的，没想到劣势这么快，那后期打团真的对他们有点动不了。只有一级的时候扎掉一个人头算是有优势，是，然后就磨了。除了一级团之外，现在 Fnatic 还没有拿过人头，嗯，而且主要还是螳螂在野区抓到挖掘机，并且扫子下来那一步，对，直接嘲讽到旁边是有一个纳尔要过来绕后的，基本满怒气，非常外面一个怒气怎么走啊？哎，这个闪现就不是很有必要了。没看懂，临死前给了一个大招，把螳螂给打残。那这个中医塔不太可能啊。嗯，那这个中医塔的话，只能让了。对，他只有一个大招的伤害肯定是不够的，除非所有小技能加一起，然后大招球再多一点。哎，这个中高塔没人来守吗？好，峡谷先锋是一个满血的，应该要直接装掉了。这个中高塔只能让了呀。一连两座塔，那这个两座塔之后直接转土龙，这个节奏非常完美。十七分钟已经经济七千块钱，扩大了，对，将近七千。哇，这个崩的有点快了。而且 Reckless 在上路，所以这一波他们也是不敢打的，并且胜在下路带。你既然带的好好的，那你就别过来了。是七千块钱，十八分钟，是五杠零的螳螂，现在怼谁谁死啊 ？Caps 其实有点可怜，他是被自己打野带崩的。上单，打野和上单带崩。对，打野和上单，锅不能甩给一个人嘛。所以的话，这些大招弹起来，再加闪现走，这波非常漂亮。哇，第一次看到露露的二闪，很是漂亮，是躲掉了对面的嫂子的一闪。对。他是大招弹起来了，然后闪就是闪现之前那个大招的弹已经算出来了。再把野区视野稍微排一下 ，Fnatic 现在要坚守一下自己的野区，中路已经没有二塔，再往边路做视野的话就有点难了。嗯，先把上路这个兵线整理一下。下路这边纳尔已经被杭子一个人带掉了，甚至这边已经管不了他了。七千五。十九分钟七千五，这个经济领先有点爆炸呀。对面一条风龙，一条土龙，拆迁小分队。我觉得 Fnatic 教练反思一下了，为什么紫色方能拿到女警和加里奥？哇，关键他们还以为自己拿了一套很棒的阵容。假如在 EU 自己打的话，大家肯定都会觉得哇 ，Fnatic 这阵容为什么贼好？因为有一个 AD 凯南，但。就时过境迁，现在已经不是 7.12 版本了，7.13 版本里的凯南已经不是我们之前所认识那种比较强力的 AD 凯南，他已经削弱了很多次了。对，尤其是装备上啊，破败削弱，飓风削弱，然后这个版本的飓风又再次对于他来削弱，就是他 W 不能叠了被动之后其实挺关键的，没人守啊，这个上塔要被女警给点掉了，我的天，加里奥扛下塔应该这塔就没了，没了没了没了。好，我的天，这么稳健的，这边怕比尔森这边 W 闪，但是位置确实有点远了，好吧，上路告捷了，现在只剩哎没了，所有外塔都没了，所有的外塔都已经告破，天哪，六杠零的塔，回家整理一下，有点零分的感觉，那回家整理一下装备之后，直接我觉得不用打男爵了，直接找机会上高地了，可以了，就有一个女警在。女警和纳尔分推的话 ，Fnatic 还是挺难去处理的。并且比尔森回家已经做到冰心了 ，WF 已经两件套之后补了一个黄叉，上单两件套，单带的时候几乎处于无敌状态。对，再加上一条土龙，经济差是九千块钱。这个时间点要是求稳的话，就打个大龙再直接打。对，直接打就行了。要打就赶紧顺路打一个。整个 Fnatic 没有一点点想来的意思，去就送更多，怎么去啊？好，直接打掉这条大龙，回个家吧，血量有点低。这里哇，找到一个机会，但是打纳尔，纳尔应该是可以抓掉的，这要抓不掉的话，退群吧。哇，退群了之后又来了一个比尔森啊，这个地方虽然肉，但是人有点多，不过后续露露已经赶到了，直接给了一发大招，兄弟来太多了，他在里面扛了两多长时间的。一个对面四个人集体输出，然后注意一下这个501的螳螂啊！
哇，亨瑟贡献了自己家的第二颗人头，第一颗也是他。这一把已经没有什么太好的机会了。Fnatic 现在最难处理的上单以及这个中单这两个肉太难处理，并且他们很难是切到后排的，哪怕切死 WF， 对面的螳螂也可以提供非常高的一个输出。切不死啊，有一个天降正义在后面等着，然后还有鹿的大招，还有变羊，这个全套的保护体系。好像看起来小王是最好抓的，这个露露应该是最弱、哎、可以杀露露，对，最柔弱的一个人。对，但是他前面线上不知道打得有多凶残。现在 TSM 随便想干啥干啥了，扫一下眼，再把线带一下。这个大龙 buff 并没有做到特别多的事情，因为 TSM 已经推掉了对面所有的外塔。是的，夏洛亨德又过来带了，哇。这是在20分钟录这次洲际赛欧美洲际赛里面落后最多的一局，落后最多8554。怎么听起来像个输出的啊？哇，不要带节奏嘛！不是，我其实就我觉得嘛，他们落后8000多的情况下，他们其实阵容也不支持他们打到后期，这个时候其实 Fnatic 非常绝望。是。现在刚刚已经到了10000的一个经济，哇，这里好给面子，上高地真的是很容易上，嗯，已经是势如破竹，这个高地没法去守了，感觉一波了呀，一波应该没这么恐怖吗？23分钟一波，大哥，就很恐怖，但是感觉一波有点夸张。十一的意思应该是想尝试强带一下，就是尝试强带一下，对，就是看能不能强开，把这三路全都给打掉，然后这中间一旦有机会的话就开一波就可以了。还一分钟，但是 TSM 还是很稳健，他们也并不知道自己的经济已经拉开这么多了。哇，也有这个可能，因为就23分钟10000的经济，大家想一下是什么概念？对面一共35000，然后就隔壁的 TSM 领先了他们10000块钱，人手2000差不多。就1/3的经济，差不多是 TSM 这边领先了对面1.5件多。嗯，每个人领先一件神装嘛。开启杜朗护盾往前踏，这边的话，小王给了一个盾，让 Double Life 这边点塔，塔已经掉到半血了。是这个中塔的话，分钟没了，拖两路再回去拿水龙吧。辛德拉这边被消耗回去，这么稳健的吗？还要拿个水龙？上路去带兵线、啊？没兵线，没兵线。嗯，没兵线，兵线太少，而且大龙 buff 要消失了。这个时候在这儿继续蹲的话，就是无意义的事情。这基本上算是流程推塔了。嗯，只要线一到，这个塔就没了，很舒服啊。龙 buff 刷新，现在赶紧解解恨，能不能多杀两个人？咦，大师兄还做了个水银，非常稳健啊。这个时候，谁如果成为 TSM 第二个死了的话，可能会比较尴尬。因为现在就只有纳尔一个人，只有纳尔一个人死了。122，战绩看起来贼烂。对，其实也一般般，但是现在相比一下其他人的战绩，你想想，就 AD 嘛，100辅助，001中单，005，只有这个打野看起来是最好看的，501。对，哎呀，框起来了！哎，就杀这个露露，只有他能杀。哇，可以可以，消耗闪都没有，这就是我刚刚想过的，他们唯一能杀的一个人。这里的话防守一下中路应该是掉了，后面还有一个螳螂，螳螂在旁边 OB 一下 A 一下，有点痛。即使杀掉了一个露露，但是正面5个人打4个人也很难去很难取胜。纳尔这个时候还在上路带线，直接闪过来了，拼一下拼一下，女警这边又快被秒了，被秒了，女警没什么输出，但螳螂这边旁边还是能偷点伤害的。没有人打螳螂，纳尔的怒气将近完美，这个地方这个大招配合闪现拍到两个人，哇！螳螂杀了一个，这个地方 W 又杀一个。是的，这边螳螂 double kill。嗯，继续要不要继续做一个推进？哦，自己家已经兵临城下了。刚刚打这一波，虽然宰掉了对面的下路双人组，直接去推了呀，推上、上路高地了，推上路吧，上中路没兵线了。上路感觉应该是能拿个高地的，高地，水晶来说的话，感觉有点难，因为这几个人拆塔不够快。嗯。先推个高地再说嘛，看下时间。嗯、中路要复活了，拆完高地走了。带过来了，应该是拆完高地走。嗯，是的。溜了溜了，这 TSM 还是比较求稳的。
Fnatic 现在没有意识到，没有意识到真正的爸爸不是这个已经三件套的女警，而是这个801的螳螂。对，螳螂现在装备实在太好了，回家不知道还能做到什么样的变态装备。出了复活甲吧，感觉可以出了复活甲，增加一点容错率。Reckless 这里已经非常尽力了。Reckless 这个机会真的找得很完美，把所有的技能都怼到了女警的脸上。然后我们看他打加里奥，螳螂真是打不动。慢慢的，打加里奥打了将近飞一下，再 Q， 将近快十下了，我感觉加里奥才掉了三分之一血。现在的话，螳螂已经超神了，回家补了一把暴风大剑，而且还补了眼，这是最恐怖的。这个人在这种优势的情况下还补了两三个针眼，补了三个针眼，暴风大剑应该也要转一个复活甲。这确实是比较高强的一个执行力。Reckless 这边没有出轻语的情况下，是直接打，完全打不动这个加里奥。好了，现在三路高地，这加里奥护甲太高了，我感觉快三百了。而且加持一条土龙，回去再把这个龙一拿的话 ，Fnatic 就完全打不了了。他这里虽然有一个大面具，但是打加里奥还是不掉血的。大面具算是这种经济劣势情况下出的性价比最高的装备了，但是他能秒的人还是只有路。也可以秒，也可以秒一下 AD 嘛。这么一听啊 ，AD 也可以，如果找如果队友控到他的话，也可以。对，这是28分钟的 TSM 第二条大龙，这条大龙在拿了，基本上就没了呀。给个嘲讽，这是并没有去闪现嘲讽对面的 Caps 还在想什么？这干啥？他有坏想法呀！这个，甚至还给了一个嫂子的大招。哎，嫂子这边，嫂子刚刚是 R 下来的，就挺难受的，有点懵。啊，这心态崩了呀！是啊，哥们，这边站前面站岗之后，插了两个眼睛，大下来放弃，仿佛在打字。一技能踩一下自己的洞，这输出。这个样子我一般我们打排位的时候中推感觉是可以这样弄一下的。哇，感觉已经这么严重了，就给推了。不过这一局确实可以中推啊。现在打动啊，上中野三个大汉打的输出都比女警高，绝望啊，女警真的是个靶子。而且下一条还是土龙，我觉得这条土龙之前应该就可以结束，就招仇恨就可以了，让对面去打他，然后螳螂和纳尔上去输出。现在来说的话，最要命的还是这一个，最要命的其实还是这个螳螂。我感反正都挺要命的。中路水晶也复活了，下路水晶已经率先被推掉。中路这里水晶已经半血了，再不打就已经真没了。没了没了。三路被迫带着大龙 buff，Fnatic 没办法防守了。想象不到怎么赢啊！我感觉女警杀了之后。也不好，还有螳螂，女警杀了还有螳螂的持续作战能力也很强。哎，嫂子这个地方还是够骚，可以走。勾引一下 GSM。哎，来追了吗？有个红 buff 要不要拿一下？等一下兵线直接一波吧。大龙 buff 还有一个一分多钟，一百多秒左右。好，上路的兵已经过来了。直接上路再带一波，下路塔的血量已经不多了，下路是一个门牙。靠下边这个门牙只有一点点血了，随便 A 几下应该就没了。哦，陈唐这边推已经用了，青钢影直接是闪上来打，但是这个地方看一下加辽大招直接从天而降，没了。斯拉虽然说最后 W 砸死了，不过后面螳螂还在无情付出。是的，付出了惨痛的代价，把大师兄给杀了。对，但是队友基本都死，那这样的话是提前恭喜一下。所以 Carry 已经10-1了，11-1的一个螳螂，我们可以恭喜一下 TSM 了。这一把的话，恭喜 TSM 拿到自己的第4胜4-1的战绩。哇，很恐怖，他们没有给对面一点点机会。反正这一局，被按在地上摩擦了。就自从挖掘机在阿弗利娜出事之后，哎，这局有挖掘机啊，已经忘了。我好像没见他放过大招。对。啊，有放过一次在下路，有记得。不过这一局确实是下路压制打得好，然后螳螂在前期的发育太顺了。主要是阵容压制，给他们拿这么完美的阵容在红色方，确实没输的道理。就这么完美的阵容，稍微打出点优势来就可以，就撒手一推就可以疯狂推塔了。对啊，就是这种阵容军事发育打到后面也是他们强。
更何况前面优势滚得那么大，好像从二十几分钟开始就是九千经济领先啊，不是还有一个数据吗？但是8500几的经济领先在20分钟也是这次洲际赛里面领先最多的，8500多。8500多，我们仔细想想，在英雄联盟历史上这么高的就经济差距在20多分钟应该也是很少很少的。因为8000多经济，我们想想一个塔它是有一人100块，也就是500块，然后再有一个塔前是单吃250块，750块，我算一血塔1000块，你推6个塔，6×7=42，4000才4000经济，不是你还要补刀和人头。你要想一想，在20几分钟的时候，你一共有多少钱，然后被地面领先这么多，这是很恐怖的一件事情，太恐怖了。8000多，我感觉前就打到10几分钟的时候，现在已经15投了，我感觉就大家齐心一点，就直接投了吧。哇，感觉15分钟，对，还是能撑到15分钟，要不然的话会出现那种不到20分钟被平推。